饮料一杯接着一杯做，几乎停不下来，因为民众一买就是好几杯。要杯饮料好了，不过手摇饮龙头五十岚贴出公告，要调整部分产品加量规则，准备大概是300亿，做出完美渐层拿铁系列饮品，鲜奶和茶比例抓在1:1，去冰补满不加价，但从6月1号开始，若要额外加鲜奶要加10元。养乐多系列饮品中杯加1.5瓶，大杯则是2瓶加好加满，想要额外增量就得多付10元。进口可可粉也从原本1匙5元调涨到10块钱，额外加鲜奶吗？会啊，偶尔。那你知道现在从6月1号开始要加钱吗？哎，真的不知道，想喝还是会啊。可能会考虑一下，可能就会转战喝别的饮料这样。不止五十岚，米克下奶制品也悄悄涨价，补满鲜奶就要着收5元，就连 Coco 也掌声响起。近期的是吗？对啊，今年。所以是全部都有涨5块吗？对啊。正是因为连日高温，带动手摇饮买气跟着升温。气象局3号针对花莲、台东等5个县市发布高温警示黄色灯号，最高温出现在花莲的富源侧站，达36.9度，实在熊腾腾，用电量也跟着飙高。3号下午2:15，尖峰用电量达3449万千瓦，打破今年尖峰用电记录。尤其开始启用下月电价，加上手摇饮寒涨，民众裤袋恐怕得勒得更紧。记者张东勇、林佩杰台北采访报道。